Hello， 大家好，好久不见。刚走回家，有点热，天气实在太热了。天气实在太热了，刚走的都出汗了，身上背了一个包。晚上好。匆匆忙忙，我上来直播了。2个月没见了吧？2个月没有跟大家聊天了，其实还是很开心的。今天晚上能够跟大家在我的直播间跟大家聊聊天儿。你看最近长痘痘，不是也不是痘痘，就是那种闭口，这是吃辣吃的，上火，就长了闭口，挤了就留坑。对啊，刚下课。今天我们讲那个“一带一路”的一些政策啊、规划什么的。好像现在是秋天了，秋天了就特别容易，怎么说，就是容易上火，容易长痘。11月的直播什么时候补上？还有的补，还有的补。那以后万一去拍戏了，2个月上不了，那不都得补？香港太热了，而且香港的路特别难走，还很多上坡下坡。如果你一直在走上坡的话，哇，你就完全练那个臀腿。1个月可以2次。那以后我就每个月直播呗。那以后我就不去拍戏了，每个月都直播行吧？好吧。好来，我来看有什么问题。恭喜你杀青，这几年来第一部戏。其次想提问，再次回归演戏，特别是穿上古装的瞬间，有什么特别的感受？看起来你用了苏轼的词，你一直喜欢苏轼，古装剧会有关联吗？冬天拍古装是不是冷爆了？会怀念横店的夏天吗？其实还是蛮奇妙的，毕竟这么多年。我坐在车上的时候还跟那个工作人员开玩笑，我说我每年都在许愿，就是什么夏天不要再去横店了，然后果真就是恍如隔世吧，就真的是有6年吧没有去横店了，然后也有4年没有拍戏了。一切的感觉就是那么的熟悉又陌生，就很难形容。就是因为每次开到横店，就是以前都是会有那个标志嘛，横店2个字，然后就到了嘛，其实就像回家一样。以前的工作基本上都是很大一部分的时间都会在横店，然后呢我就年年许愿，我说再也不要来了，再也不要来了。果真啊，你想看人还是不能够
人的愿力是有多么的大的。你说那个，不去，然后呢，不要回横店了，结果这个还真的成真了，就是那么久没有回去了。然后去看景，就看到很多那种群众演员，因为天气已经有点凉了，裹着毯子，然后躺在那个开工椅上，有的是躺着，有的是坐着，有的可能就在地上蹲着，有的可能靠着墙靠着，四仰八叉的。然后我也就说，我说好像刚入行的自己其实也是那样的，就是一个开工椅，然后就坐在那儿聊聊天，困了就睡一会儿，就是这么一点一点过来的。其实突然这很多回忆就涌上心头，也是跟一些聊，就是说以前我说不论你多红多火，大家都是在一个那个棚里面，大的那个棚里面，大家都在一块休息，然后呢谈天说地，休息的时候大家会聊天啊，增进感情。像现在好像更多的是大家都回各自的房车上啊，然后呢好像交流就少了很多，然后开始有了这种什么番位之争啊，开始有了这些，就好像其实时代的发展，大家的舒适度提高了，其实好像人与人之间的交流和沟通却变少了。对，还是很多很多回忆的在这个城市啊。虽然我也没有，因为对一些原因也没有出去吃饭，也没有去跟任何人说我去了，所以就是，而且我觉得这样的工作状态更专注吧。当然，和我们的合作团队是，在工作当中有很多的交流，有很多的回忆，有很多的沟通，和两位老师也是谈天说地，一起聊创作，还是很开心的。然后就是很累啊，每天大概可能要拍摄18个小时吧，然后也是跟制片说，就说我说每天给我5个小时睡觉就够了，我说给我保证5个小时能睡觉就行了。后来才发现，确实咱这个5个小时好像是有点不太够，真的是不太够。但是呢，因为是自己投资的嘛，对，自己花钱，所以呢，所以就讲句实在，就是出于这个原因，也希望能够尽量的缩短一点周期，然后节约一点成本吧，对吧？金牛座是会有这方面的考虑，所以呢，所以其实整个剧组的工作人员是非常辛苦的，其实很想，也是非常感谢他们吧。其实有的时候话反而在杀青的那刻，在一种氛围下，大家谈天说地下，说不出口。其实在我心里，我其实有设想要对他们表达一些感谢，很感谢他们能够就是这个全力以赴的去拍这样一个作品。然后呢，当然我知道我当然要带好这个头，就是也不能说累，也不能说苦，对吧？毕竟自己就是出品方，然后呢又演，所以你得拿出100%的状态，然后去面对这个事情，才能够感染大家去更好的去面对，去完成这个作品。
大家还有一天要转场的时候，直接就没有睡，可能车上迷了。那天我也大概就睡了2-3个小时，直接就没有睡，然后就到现场，因为要杀景了，然后要转到下个地方，然后别人剧组要进来去改景什么之类的，所以就没办法睡，然后就直接要把这里有些没拍完的拍完，然后再转景。其实很多时候，有的时候在想，如果单纯只是作为演员来说，其实杀不杀景跟我有什么关系呢？其实很多时候，人家反而你会觉得很烦。那剧组你自己拍不完、搞不定的事情，老要麻烦我超时这个那个这个的。如果单纯站在演员的角度来讲，就是我肯定是不愿意、不乐意的呀，对吧？我有我的工作时间。然后你站在投资人的角度来说，你就是哎呀，确实剧组就是会遇到一些问题，怎么去克服？那还好，就是大家都非常努力的去完成这个事情吧，也是真的就是没有睡，摄影灯光都没有睡，然后直接就到现场。我说哥睡了吗？没睡，直接坐车就来了就拍完又要走了。Hi. Hi. Oh, sorry. OK。奥斯卡。等会阿姨要带奥斯卡去遛奥斯卡。对，反正就是有很多的这个故事吧，也会慢慢跟奥斯卡。OK， 奥斯卡 ，say hi， 奥斯卡，奥斯卡，come on。然后还有什么？其实妈妈也回来的时候就第一时间问我什么感受，什么感觉。我说其实拍完了之后，细细回想啊，我觉得是有遗憾的。就是遗憾什么呢？遗憾太匆忙了，就是准备的时间去决定做这个事情到这个拍摄太匆忙了，我觉得是留有的时间太少了，以至于很多时候虽然你可以想很多的办法去解决，但是如果是有更好的时间，我想一定会更好，我会做得更好，会演得更好，会整个剧会更从容，会更加好。但是生命本来就是经常带有遗憾的，如果我一直拖的话，那可能不知道什么时候才能够迈出这一步，所以勇敢走出这一步也是非常重要的。那本来生活的主旋律就是遗憾，那就带着遗憾继续前行吧，争取下一步更好。对，然后也是很多感谢，就是感谢所有的这种辛苦的工作人员啊，真的是非常的熬，非常的累，但是大家的状态和素养啊都很高，也没有说骂人啊，表现出焦躁啊等等。然后还有感谢一些
好兄弟啊，就是在这种时候来帮忙，然后大家一起去探讨剧本，一起把每个角色人物丰富。就是讲到每天拍18个小时，其实大家都很累。然后有的哥们儿是真的是，因为为了给我们争取休息的时间，他就是必须早来，然后呢，等我们收了他再收，有几天要给我们争取一点休息的时间，然后也是没有任何的怨言。讲到这个真的是很感谢大家吧，就是一些友情的方面的，一些信任方面的东西啊，还是很感动的。就是一说这个事儿，大家都说，哎，他说你要做这个，那么就来，你跟我说什么时间，我就把时间空出来，我就来。你说你到时候有什么能帮得上忙的，我就先过去。还是蛮感动的。其实是当下可能觉得没有，现在回想起来真的是，就是其实有的时候感动不是在他说这个话的时候，是在你比如说现在这个时刻你会觉得特别的感动。当他说的时候就来，我靠，一起弄，一起整，说干就干。那时候就是一种要撸起袖子就干，能够没有时间去感动。然后包括杀青的那一刻，其实我自己在脑海里开机的时候，包括我阅读剧本的时候，我一直在幻想，我说杀青那刻我肯定会很感动，我很想哭。但是其实没有，其实没有，就是有很多感谢的话，其实很多伤感的话还来不及说，大家可能就要走了，然后吃个饭，大家可能各忙各的，然后也不想陷入到这种悲伤和感动情绪。杀青是个很快乐的事情，我们终于做完了，终于成功了，对吧？哎，大家没有那种情分，那种环境下，也没有这种像这种单独自己在回想的一个这样的时刻，所以没有陷入到那种情况下。真正到杀青的时候，我真的我在拍的前几天，我老是幻想，哎呀，能不能顺利杀青，能不能好好杀青。哎，杀青那刻我一定会感动万分，我终于自己迈出了这一步，终于做到了。但其实真的在杀青那刻确实没有那种伤感，大家都很开心，大家都喝点小酒，然后谈天说地，谈点自己的理想，然后谈点拍摄的东西，蛮好的。其实然后又说到拍摄很辛苦，然后这些哥们儿都很给力，对吧？大家都尽力的做最好。我觉得努力就是不留余力，然后能够哪怕有遗憾，那你也不会去后悔。我一直都是这样觉得。所以呢，拍18个小时，其实在我看来，人家老会问我辛不辛苦累不累。妈妈我当时拍的中间撞得像脑袋，就是在收工以后撞得像脑袋，然后撞到脑袋以后呢，脑袋有个口，就是破皮了，头顶上，然后也反正就是有点痛，喷胶啊什么的都会有点刺啦刺的那个痛，那反正就小心点吧。但是没想到我觉得是好，他的这个淤血，脑袋顶的淤血就因为累就淤到我的眼睛了，就我的眼睛肿起来了，然后呢就不停的得要冰敷，就肿了好几天在拍摄的期间。我妈妈就还很心疼，说要不要停，要不要延2-3天。我说妈妈你知道一个剧组开工了每天有多少开支吗？停2-3天，我说不是真的出现什么大的问题，怎么可能停2-3天？就真的是肿的眼睛肿的很大。我拍完远景，我就得拍特写的时候，我就得拿冰袋敷着眼睛，这样确保上镜看起来不会那么严重。但是说实话，那2天还是稍微有一点。所以，但是其实你说真的苦吗？累吗？其实还好，没觉得特别苦特别累，因为大家都在创作当中。我觉得其实你说我有多爱演戏吗？我一直有这个问题哈，
就是大家也老会问我啊，你这么热爱演戏，或者现在有很多人采访都说，哎，我很热爱演戏，我爱我的艺术行业，我怎么啊？我总觉得这是一个很空的话。你说我热爱演戏吗？说不上来。其实我，你说我多热爱演戏，我真的说有多热爱吗？我热爱的是演戏吗？可能不是，我热爱的是创作的这个过程。就是你哪怕再苦再累，你想到戏，我想到要演的东西，我投入我的专注，我的工作当中，然后我去创造一个角色，我去把每一个细枝末节设计好，这样戏对我戏，你去跟对手讨论的时候，能碰撞出来的火花，是我很喜欢的。而且我发现我很适应剧组生活。你说，可能这个就是长期的生活留下来的吧，就是倒头就睡。你哪有什么失眠什么，根本不可能。一开始还有什么鸡叫影响睡眠什么的，后来我在听到那个鸡嗷嗷叫，我觉得它是在催我入睡，因为那鸡不管2点、1点还是5点还是6点，它都叫。对，所以就是，而且我很喜欢剧组里的生活，大家一起去努力成为一个，就100多号人，努力去为了一件事情去做一个梦吧。我很喜欢这样的，其实是很喜欢这样的一个状态。对，很喜欢创作的过程。就是聊起创作来说，就是大家都不困了，也不累了，也不会有懈怠了，就是这样的一个感觉。然后我在那个在剧组的时候，他们也会拍我嘛。我说我突然有个很，就像我之前一直跟大家讲的，就是我们每个人都是自己人生的主角。这个话是我看那个付航的这个脱口秀，他有段话是这么说的吧。因为这个句话，我觉得一定要牢牢的记在自己的心里。那虽然我很幸运，我在每部戏里，很快的就走到了主角这个位置。然后我觉得主角有个什么样的感受呢？就是你会看着剧组里的每一个人，每一个角色，他们会一步一步的杀青。这个感觉也非常奇妙。以前我没有这个感觉，就是以前好像没有去细细品味很多东西，或者还没到年纪。以前都是哎我操，赶紧拍我，拍完了为什么他们都杀青了，我还没有杀青，为什么？哎呀，我每次都是我留到最后。但现在你细细的品味这个东西，其实很奇妙，真的很奇妙。你们人生当中也会有很会杀青，对吧？对，我有可能也会从你们的生活和生命当中杀青，可能也可能会你们会喜欢别的人，或者别的人能给你们更好的能量。就是我觉得这句话就是大家应该活出自己想活的样子。然后我这两天在看《人类简史》，虽然还没有看很多，然后就想是人发明了火以后，开始进入了一个不一样的一个时代。它可以驱逐动物，驱逐怪兽，然后可以烹饪，可以吃一些烧熟的东西，然后可以烧林子把动物赶出来，或者是什么东西哈。这发明了火，但有火有利有弊，对吧？我们都知道火也可能带来火灾，所以大家应该要小心的去小心这个防火，注意防火的一些意识。那其实我觉得发明火就给我的感觉是，其实
人心里要有一团火，人心里没有了这团火以后，就会衰老也好，就会失去那个少年的心智吧。对，我希望自己心里永远都可以有那团火。当然也是非常感谢这么多年大家不离不弃的支持吧。然后我还跟妈妈开玩笑，我说其实就是不管是在看直播的还是没有在看直播的，就是一直支持我的这些粉丝朋友们，其实你们都是这部戏的投资人。对，我跟妈妈开玩笑是这么说的，但确实这也是妈妈就说对啊，这事实啊，这个就是都有你们的一份功劳。对，我觉得正是因为这样，我才可以去发挥自己的长处，做一些自己喜欢的事情吧。聊着就有些感动。反正，然后马上要，而且就不仅仅是演员了嘛，对，所以你需要承担的责任也更多一些，所以无论是在剧本的创作过程当中，还是在后期的制作当中，你都需要去贡献更多的想法，然后去更好的把它怎么样从各个环节上去提高。以前只做演员的时候，反正事不关己，高高挂起吧，演好就行了。后期的东西我也管不了，对吧？发行我也管不了，对，与我无关。那现在好像都和我息息相关，从与我无关到息息相关。对，我尽力把它做好吧，然后也在构思下一步的内容，所以我觉得挺好的。我们大家也都在，然后呢，昨天还在跟朋友聊，我说赚再多的钱，其实我一直来说，对于我来说赚钱不是一个特别重要的事情，或者是你能花多少，或者是赚钱而且是赚钱，我觉得赚钱来是应该让自己开心，然后做些有意义的事情。对，所以我觉得就是说我赚了一些钱，有了大家的支持，我觉得拿出来去做自己喜欢的事情，去拍戏，真的是一个非常开心的事情。对，也是一个有意义的事情啊，因为这是一种表达，就像能留下一点，能治愈一部分人，能够留下一点什么东西就很好。而且我一直认为戏剧这个东西是一种集体的疗愈，你把你的所思所想去放到戏剧里，然后让看到你的人有一部分触动，流下眼泪，或者放下了仇恨，或者是得到了更高的认知，或者是获得了更好的爱，或者是看到了这个世界的黑，看到这个世界的白，然后呢去反思自己的路应该怎么走，我觉得都是很有意义的。所以我会一直做这个有意义的事情，然后把这个，而且工作也会让一个人的状态年轻嘛，对吧？然后而且打网球也真的很好，打网球让我瘦了，然后这次上镜也确实发现了自己可能4年没上镜了，不是就是没有拍东西了，确实，好像跟以前有一点变化，还挺不错的。
挺不错的变化，我认为。对，不停的学习，保持心中的那团火。对，我现在体脂应该在10以下吧，我觉得状态好一点，因为几乎我每天都打网球，每天2个小时，而且是那种相对强度比较高的网球。然后呢，前2天去看了一个片子，就很久也没进电影院了嘛，然后去看了那个陈其刚老师的《隐者山河》，一个纪录片，很喜欢，非常喜欢。老师说话的语气语调都很喜欢，确实是个伟大的音乐家。然后就是然后我就跟编剧在聊天的时候在讲，我说什么是最好的戏呢？我这里有个特别好的例子，举给你听，就是在看一部这样的纪录片，因为这是很小众的一部电影，对吧？《隐者山河》去聊，而且又是个纪录片。然后呢，因为排片的场次很少，我就看家附近哪里有，我就选了一家。哎，到了以后呢，他发现它是那种 VIP 式的，就是可以躺着看的那个电影，很小很小的一个厅。很小很小的厅呢，就大家都差不多进场就开始看嘛，对吧？然后开篇的时候，陈老师就说我是做严肃音乐的。对，现在的人呢，吃饱了撑的才会去做严肃音乐，就是怎么的，反正就是大概有这样一句话。然后我说为什么要跟你讲这个故事呢？按道理，所有的人来看这个片子，都是要么喜欢陈其刚老师，要么对纪录片有爱好，要么是通过这个题材看过一些他的东西，然后想来看的，对吧？毕竟是一个这么小众的电影。然而就在最戏剧的是什么？最戏剧的是我旁边坐了一个人，一对情侣。来的时候我就大概隐约感觉他们是喝完酒来的。然后呢，刚开篇的时候他就拍了一段，我在想我要不要阻止他呢？没有，我后来想了想，没有去做这个事情，并不是并不是怎么说呢？我觉得很多时候，我现在告诉我就是勿干预他人生活，只要他没有太影响到我不会去干预人家的任何行为，因为我不是一个怎么说呢，执法者也好，或者是什么这样的。他盗摄你也不知道他是不是发在公共的平台啊？不是，他就是简单拍了一小段。他就是也不是说全程在拍啊，全程在拍我肯定是会阻止的。然后呢，紧接着我说为什么跟你讲这个故事呢？紧接着就是一部这么悠扬、这么深刻的一部讲人物传记式的这个纪录片，睡着了。这哥们儿拍了可能几十秒、1分钟，拍完以后合手机睡着了。然后关键是呢，打呼噜，巨大的声音，就那种大到全场所有人都回头看他。那我也没有叫他，因为我一开始想的是他不是2个人来的吗？那个女生可能就是听到他打呼噜，自己人嘛，拍拍他，喊他一下，对吧？总归是对的。结果我发现他那个女生睡得比他还香，全程没有醒过。那哥们儿后来快结束的时候醒来了，
又拍了一段，放下来，然后呢，因为估计喝了白酒，你知道吧，就开始吐气，真的，那个白酒的那个气，我坐在他旁边嘛，我就能明显的闻到那个那个嗝出来的那个白酒的那个气味，你知道吗？然后就是大家所有人都很安静。他听到陈金刚老师有的时候发表的意见，他可能不赞同或者是赞同也好，他就哼，哈哈，哦，就在那儿。我说这就是戏，就是你一切的，你以为这个电影所有人来看的都应该是很安静、很尊重、很庄严、很来欣赏这个东西，来获得教育、获得一些能量、获得一些知识，哎，就出现了一个这样的人，就出现了这样的一对，可能是情侣，也不知道是不是情侣，一个全程睡到尾，我一看这片子头是这样，没有醒过，一个拍了，然后我其实特别好奇的是，他为什么要来看这一部电影？他一定是有原因的，但是我没有好意思去采访他，我觉得我怕他可能觉得我脑子有病，或者是直接就是怕有个冲突。他肯定是有目的来看的，这就是戏。他来为什么他一定要来看这个片子？然后喝醉了酒，而且他拍完了是什么东西呢？他拍了一点小小的段落，他也不是说随意的拍的，就很随意。拍完了以后，我反正不经意间瞄了一眼，他是发到了他自己的某个群里面。我就想他一定是还有很强的分享欲，就是要告诉别人我来看了这部片子，我看了这部片子，然后呢还给人分享出去了。他一定有自己的原因，就是很好奇，所以这就是我就跟别人讲，这就是戏。当然我为什么没有叫醒他呢？因为所有人都回头看，然后我说哎，怎么没人叫他呢？后来我细想，肯定要我坐在旁边，我不叫他，别人都不可能爬老远过来拍他，哎，哥们儿起来了，别他妈睡了，哎，看个电影，我靠，人家庄严音乐在听交响乐，你在那打呼，在那睡觉，呜。那我没有叫，可能别人觉得你隔壁都没叫，我们那叫啥呀？我们又不是最严重的受害者，最严重的受害者是我吧，对吧？那我反而觉得这一刻让我第一觉得这就是戏剧的一个东西，就是情理之中。我一直在说情理之中，意料之外，就是大家都是来看这个电影的，是情理之中，意料之外是旁边睡了一个打呼的。但是呢，我没有叫他，我自己在想。其实我反而看这个片子看得更加的专注了，我也不知道为什么，就我会反复的提醒自己，就是我不要成为这样的人。我是来看电影的，我是来学习的，我是来真的我是想看这个东西，我是想学到点什么东西的。不管从纪录片的角度来讲也好，不管是从这个陈金刚老师的生平也好，不管是他做的音乐来说，我是来学到东西的。所以呢，我反而看得更认真，然后更多的反思。他们一点没有影响到我，只是可能偶尔声音太大的时候，我会笑一笑，或者他呵呵哈哈的时候，我就觉得，哎呀，给这个安静的电影院有了些许的伴奏声。我靠，这是个音乐传记电影，对，就是这样的，挺有意思的。所以我说编剧，这就是我们要演的戏，要写出来的戏，就很有戏点。就是哪怕这个戏点在的，我一样来的这个人，我会有两种选择：叫醒他或者不叫醒他，了解他的原因或者不了解他的原因。当然，我选择的都是那种没有跟他去产生连接。但是如果你是真的在戏剧当中的话，你就是有两种选择，你可以跟他产生连接，产生一种戏。所以我说一直跟别人讲，我说你一定要写出这样的戏，让大家觉得哦，哪怕就这种在生活当中你会哦，也挺有意思的。然后看陈金刚老师的，其实学了很多，尤其是我记得我对这个老师有印象的是，他说他在也是一个访谈的时候，他说，哎，
他说你觉得要以什么样的标准来衡量自己，什么成功与否啊？什么成功的标准是什么标准，或者是你认为这个达到成功的标准是什么？老师说的就是我的标准。他说啊，但是我们生活在这个社会体系当中，怎么的，这怎么可能是以你的标准？这我们这个运转的这个社会体系怎么的？老师又很坚定说我的标准。开始就觉得有些固执，但是当他后来他去解释的时候，他说，就是他是个做音乐的，他说世界上没有任何的一种成功，只有按照我的标准成功了，这才是一种成功。我要做到自己满意了，达到了我自己的那个标准，我才觉得自己是成功的。我就在想，确实是这样的，就像我学网球一样，都要做像的，我演到我自己满意的角色，我达到我想要的水平。其实好似我们在所有的当中都在跟别人建立连接，但其实真的是这样的，你活得自己满意就好了，不是要证明给别人看我行，我可以，我比你强。这个不足以是因为击败别人这种动力，是我觉得是它不足以支撑很久的，一定是要发掘内心的这种原动力才会更加的持久。对，因为如果是一个对手的话，你打败他那结束了。对，真的是活到自己满意，只有一种标准，你自己的标准。当然就而且之前我有不是说过嘛，就是其实有的时候为什么不快乐了呢？是以前你在想，昨天也在跟朋友聊，以前买不起喝不起酒，可能几个人打电话，哥们儿出来，哎，出来吧，好出来，哪见？哎，不知道，先见面吧。去哪儿？不知道，逛着就知道了。那个时候你们很快乐，买不起酒，喝不起酒，街上闲逛，老开心了。那现在可能你喝得起酒，也有身份有地位，为什么反而不开心了呢？就是我们可能是要求变高了，就是你的对待那个的点变高了。然后还有，所以就是有的时候很不快乐，就在于就是可能你降低了自己的一些欲望的标准，可能就会开心。然后呢，还有个就是也见了一个10多年前的朋友，他们来参加什么短剧的这个一个什么盛典，跟他们聊谈天说地也很开心。然后马上那个就给我推了一个视频号，就讲，他说你为什么会见到这种老朋友10几年的老朋友很开心啊？他说其实是这个人把你带回了那个曾经的自己，带回了曾经的那个记忆里面。我说觉得说得很对，马上就会想起跟他一起玩的时光，一起无拘无束，一起这个傻子乐的时候，其实那个时候最简单的纯粹的快乐，就是这样。我推荐大家一定要去看这个片子啊，《隐者山河》，我非常喜欢，而且从纪录片的角度来说，我觉得也拍得非常的好。然后他说，好的作品是没有我们，只有我，这个也非常的牛，能做到这一点，太牛。一个作曲家写所有的乐章、排练、彩排，他得内心多立得住。那你是像比如说你是导演，你是演员，你怎么样才有底气能又让别人信服，又有底气说这就是我的作品，就是我为我的作品负责。
我记得在影片的最后，他的那个最后的那个叫什么？如戏人生，如戏人生，他觉得不满意，他就把他所有的排练，所有的后面的定好的工作行程全部取消了。他说：“我有梦想不可辜负，我有梦想，其他所有事情都可以解决，我有这个事情解决不了，我没写到自己的标准，我没让自己达到自己的标准，这个东西如果确定出去了，就改不了了。”他说：“唯有这个妥协不了，其他的任何的工作行程，所有的这个东西，这些问题都可以解决，唯有这个是解决不了的，我必须达到我自己的标准，写到我自己满意为止。”所以是真的很厉害。然后呢，最后看到老师讲起他这个如戏人生里面，他怎么去可以说是刁难吧，或者是用他的技艺手法去刁难每一个乐手。他知道有些乐手是可以滥竽充数的，或者有些打贝斯的时候他都单音的。我小时候也站在那种乐团过，敲那个锣，也很简单，当，这卡多的节奏，当当，我就敲就行。结果他就是用一种很棒的方法，他给他们使，因为他这个，我觉得他已经在这个游刃有余了以后呢，其实人生如戏，戏如人生，它就是一种玩的心态。当你沉浸其中，当你非常熟悉，当你能够掌握所有的东西的时候，你就是在玩它。他可以调戏每一个乐手，那些可能滥竽充数的，他就给他一个单音。那所有的音乐都乐手都安静下来的时候，你那个音没拉准，你那哄堂大笑，对吧？等的就这个音，我就给你这一个音，几个单音，哎，你没拉准，你就得下功夫。啊，打击乐可能就旁边伴奏没有 solo 或什么，哎，我就给你打击乐 solo， 啪啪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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啪，给你来一段，你就得练，就非常有意思。就看到最后，我真的是，只有你熟悉每个环节、每个部门的时候，你才能有这种状态。只有你成为一个游刃有余的，在这个你的领域里，你才能有这种状态。所以很棒，很棒。然后最后，老师在片里也用了苏轼的2首诗词，一个是在说到他孩子的事情的时候，他有说到那个10年生死两茫茫，不思量，自难忘。那么他也是编排了一个这样的一个段落啊，然后最后他自己哼唱了一段《水调歌头》。我要想起来也是，《水调歌头》真的是我妈在中秋的时候最早让我背的一个词，真的是很早很早。现在可能会有一些忘了，我大概就是明月几时有，把酒问青天，就是这个让他自己哼唱了一段，非常棒。然后你听老师讲话，他真的是个伟大的音乐家，他的阴阳顿挫，他说话的方式，你都能感觉到深深的节奏感，包括他的人，让我学习到很多。对，我看到还有我准备的都准备的稿儿都没看。妈妈小时候监督的多，长大了反而她最近她还偷看我的那个书，我看那个什么觉醒，人类觉醒还是什么东西，觉醒。她看了，我看了2天，看了20页纸吧。明月几时有，把酒问青天。不知天上宫阙，今夕是何年？我欲乘风归去，唯恐琼楼玉宇，高处不胜寒。起舞弄清影，转朱阁，低绮户，照无眠。不应有恨，何似长向别时圆嘛，好像是。然后
人有悲欢离合，月有阴晴圆缺，此事古难全。但愿人长久，千里共婵娟。就是非常经典，确实。越有些时候的不得不感叹，这些古诗词真的是写得非常好。然后我再看哈，我刚刚想说什么来着？对，妈妈就看了，她还说这本书写的挺好的。然后她反正就看，我看了几天才看20页，也没有好好看。然后，因为这次在家稍微多待了几天嘛，你们大家熟悉的这个吐槽小故事又来了。这个因为我不要打球嘛，就有的时候就是吃饭非常的匆忙，非常匆忙呢，我就会有的时候就会说妈，你给我做碗面啊，然后妈好，给你弄碗面。然后呢，妈妈就很快就做了一碗面给我吃。端上来的时候呢，我就说，我说妈，我说怎么就汤不够？我说这个汤这么点汤，一会儿那个面就坨了，就坨了。我妈转头一看我，她说每次你的汤都不喝完，给我说愣了。我说妈，我说汤不喝完，跟你少放汤，我说这有什么必然的联系吗？难道我每次吃你的面都得把汤喝完了，你下次才会给我多放点汤吗？难道我面没吃完，你就不给我放面了吗？啊，不跟你吵啊！你总是一堆这个奇奇怪怪的道理。你吃就吃每天要不就是嫌弃这个辣椒放少了，要么不够咸，要么汤少了，要么面炒的面多了少了的。你这个人好麻烦，就开始给我一顿。对，但是我至今我说实话，我确实没有想明白他这句话可能就是一个随意的一个吐槽吧，只不过我想的太深了。我也喝汤，但不能保证每次都喝完吧。那后来我其实觉得这个根本的问题呢，还是觉得就是有些事情要学会自己做，能自己做的事情尽量不要麻烦妈妈。对，其实也是生活的乐趣，我觉得也挺好，挺有意思的。对，我在想，每次你汤都不喝完，可能就是一句很随意的话，就跟我吐槽他，又是不够咸，又是不够辣，又是这个那个，对吧？没事，我觉得时常斗嘴，这个对我俩都有好处，脑子都会灵光一点，斗嘴日常。还有什么事情呢？我看看哈，叫啥呀？然后准备去看看老师的那个书《悲喜同源》。还有说什么？然后准备再练一练，我要去报名参加一下网球比赛。对，就去参加一下网球比赛，去检验一下自己的水平到底在哪里。
还要说啥？差不多了，跟大家聊很多。哦，新歌，哦，对，新歌，巴拉巴拉没停，我突然给我。哎呦，还有新粉丝呢！2025年1月、11月才看了我的作品。哎呀，有在计划当中，有在计划见面会，争取今年年前能跟大家再见面吧，好吧？然后唱歌给大家听。然后确实对，新歌，确实啊，这3首新歌是不是好听哈？已经真的，我自己在车上我都天天循环这个3首新歌，真嘎嘎好听。我听的时候但确实，细节处理，你看，Lost Here 就是 R&B， 我也是第一次尝试这种曲风，我非常喜欢。Why Not？ 其实我一开始我没有选上这首歌，因为我觉得它太难了，没选。但是后来因为还是比较有一些着急吧。就是，然后我就再反复去把所有的曲库全部听遍。我说这个歌真好听，但就是太难了。我第一次录一首歌，录了4个多小时、5个小时，我嗓子都要冒烟了。他那个和声，那个真的是作者真的太厉害了，写了几乎很多都写了4段和声，低的高的，唱的我真的。给我冒烟了，都要冒烟，又难唱，巨难唱。Lost Here 也很难唱 ，Man Price 也很难唱，都很难唱，就各有各的难。但是就是迎难而上吧，就是突破了自己，还是很开心的一个事情。我们在拍的时候也是。一直放的这个歌，听的我的新歌一起拍，因为边混好，然后我就边要听嘛，听了以后确认最终的版本。还好，我觉得很好，就是做到自己喜欢的，收到自己喜欢的歌，然后也是非常感谢作词作曲者。当我听到 Why Not 的时候，真的。内心还是非常触动的。有机会现场唱给你们听。然后 Lost Here 也是我们去，他其实是应该是个韩国作者写的，然后他一开始其实你们看到的中文歌词是韩文，然后我们把它根据这个整个的这个逻辑去把它改成中文的。对，新剧当然有 OST 了，必须的。还有 OST 呢，我还得找时间去录 OST 呢，还剪片子，还去聊一聊发行，对吧？然后好嘞，愉快的时间总是这么短暂，又到了说再见的时候。2025年马上就要结束了。记得年初的时候我说2025年一定是一个巨好的年，大家还记得吗？愿望都会实现，那我们就奔着这个去的，是不是？所以我也实现了自己的愿望，也实现了你们的愿望。所以在拍摄期间，工作人员问我希望这部剧能有什么好的成绩。就像陈其刚老师说的，艺术是人类理想世界的建设，那里的宫殿是要一个一个亲手搭建的。无论是做音乐、演戏，还是你任何认准的事情，其实都没有捷径，只有一步一步扎实的往前走。这部电影也重新让我思考了意义这个词，因为在片里
我记得很清楚，他说我做的这些音乐有意义吗？其实在人类的长河来说没有意义。你拍这个纪录片天天拿个摄像机对着我，有意义吗？没有意义。就像我现在在直播，你们来看我，真正在这个人类历史当中有任何意义吗？没有任何意义。但是你认为有意义，我认为有意义，这件事情就是有意义的。我们在这个当中找到了自己的价值。你认为拍纪录片有意义，它就是有意义的。我认为我做音乐是有意义的，它就是有意义的。所以我们做的事情不一定要被所有人认可，但只要它能触动到一些人，能够在某个瞬间点亮彼此，或许就足够了。我也希望有更多的 feedback， 就是其实我有时候翻翻大家的反馈啊，也是很有意思的一件事。然后我记得也看过丹青老师的一个访谈，说艺术家都是虚伪的。我说怎么这么说？他说他们都是需要人去评论、回馈、获得能量，再散发出能量的。我说也有一定程度的道理啊，就是所有的话和方向好像都有它的道理，所以黑或白对或错，它的界限并没有那么清晰。就像我们上课的时候，老师在说，我们可能前10年非常认可的事情，后10年就被颠覆了，可能这个速度会越来越快。人类在一个非常快的颠覆的时代，就像你去读《人类简史》，读这种觉醒，我们的本能脑、理智脑、情绪脑都是花了多少万年去建立的，但是我们现在身处的时代，很多时候都是经常要被颠覆的。你所认为的很多事情都是在很快的时间内就被颠覆了。然后我们老讲，你看农耕时代、机器工业革命时代，然后以前在我们跟牛娃合作，跟自然合作，到我们开始有作坊，到开始会使用工具，有这些飞机、这些轮船什么的，到现在机器，我们会从使用机器到机器帮助人，到机器现在开始替代人了。这就是趋势，这就是人类发展。所以大家一定要有个保持学习的心态，然后大家又要有很好的坚韧的韧性去面对很多的事情。因为我们就生活在这样的一个时代啊，然后做自己喜欢的事情。放心吧，明年也会2026年也会嘎嘎的好啊！大家不要忘记自己心中的那团火啊，要让它一直燃烧，它可以驱赶你内心的黑暗，也可以给你带来更多的能量。对，休息好，当然自己的身体，养好自己的身体，让自己有好的身体，才有更好的状态去奋斗，去努力。好了，2026年见啊！拜拜，希望我们多多见面，然后一起加油，一起努力，一起做更好的作品。拜拜。